小吃都是油钻。今天跟着来见一见这油钻大师土本料。油钻里面都有啥东西？大肉鸡蛋没吃过？今天没有卖这个。排骨就是这样。你以前是大厨？我专业搞这，搞了3多年，传承的。牛肺一锅专门展示的，飞物粥啊，一看这为啥是红色我也找不着，代表鸡冠味儿。炒两下是啥意思？就是招牌动作。我自己创意的，仪式文化的一种备菜，是吧？气势一定要到位，动作一定要漂亮。很好吃的顶级的很的一个，皮儿薄馅儿好，里面的肉可多，肉太舒畅了。大家好，给大家来对应一下菜品啊，谁说大家喜欢啊？饭啊了。 2 hours later. 人这一辈子就是开开心心，是吧？对。